授给大家的是舒缓咳嗽还有久咳不愈的问题，让供医心加抵扫。咳嗽的问题很困扰，但是经络学有研究，咳嗽是一个很好的代谢，但咳久了超会造成你的身体的痉挛的不适。3个妙招，请你跟我一起来学习。第一个，你要先认识你现在的一个肺活量的状况，手可以先放在这肋间胃部这个肋间区，你试着吸气一口气，看看这2个手掌能不能撑开，吐气，吸。如果你像我一样可以打开2指宽的这个间距，恭喜你，你的肺部是非常有能量的。怎么吸气，你的手依然粘靠在一起，那整个肺泡是不够活泼的。先让你的指关节直接放在你的膻中区、2乳中间，直接的做按揉。如果发现这里有硬点、纠结点，请你慢慢把它揉散，顺着这个任脉慢慢的推理往锁骨上方的天突，再一次去发掘你背部区哪个地方纠结了，没关系，利用你的双手慢慢揉开，再顺着往平行一线，往着肋骨的方向，一直到肺经的中府云门穴。每个动作就是要让你找出你的肺部现在需要赶快活化的区块。单边操作3分钟，完成之后，请你再往另外一边来进行操作。第2招，请你学会一个手法，叫做补气掌。这补气掌就像运用在婴儿的身上，会有产生啵啵啵啵啵啵，这个声波也可以帮助你的肺部排除废气。握起补气掌，你刚刚推揉的地方，让补气棒再一次的为它打气，1、2、3，啵啵啵。你也可以把整个胸腔的范围增加。建议你可以像我一样吸气，吸饱足之后边拍边发出咳的音，主动咳嗽法，让你的咳嗽不再咳了。第3个动作，请你的双手掌心放在肋间肌，吸气的时候往上推，吸到你的胸口，到你的头部，过头之后，掌心反转向上，吸饱气，食指握住你的大拇指，用力往下压，下来的动作尽量让你的手臂挤压你的肋骨，把气发出咳的音吐出。再看一次，吸，这个动作你可以重复操作6回。这个最主要就是让你的肺部的浊气藉由这次的挤压代谢出来。咳嗽的问题很恼人，但是你只要藉由经络的概念，透过打气的方法，还是能让你困扰的问题慢慢的改善。久咳不愈的问题，最后分享你如何关怀你的家人。你只需要请你的家人身体变成 L 的弯形弯曲着，你握起你的补气掌，用最关怀的手法，在他的后背拍一拍，拍一拍，他只要适度的跟你刚刚一样发出一个咳音，边拍他边发出这个咳的气音，慢慢的就能帮他把背部的浊气代谢出来，咳嗽的问题也会慢慢的减缓。今天的分享就到这里，希望对你有帮助。